们公司呀是成立于2007年，主要是生产呀各种工程机械的数据，好多产品啊在咱们中国工程机械领域啊获得了许多大奖。我们公司一直在秉持人无我有，人有我优，人优我特，人特我精这个产品理念。所以说呢，在整个的设计过程当中啊，我们呀也用了咱们全球最好的材料，特别是在工程机械领域啊，我们公司呀就是大范围的使用哈老师的系列产品，提高呢我们产品的整体的品质。SSAB 的这种全系列的产品呀，基本上就是覆盖了我们的所有的产品。2015年，我们那个这个厄斯珀碎斗就被认为是哈老师一买包的。这款产品啊，在我们国内啊，能够占到80%的份额。在2016年呀、随着我们呢使用量的增加，这个我们呢又成为呢哈老师 World Pass 这个耐磨加工中心。对于我们整个企业的发展，还有我们的整个的对产品的理解，起了相当大的作用。使用焊拿板，给客户带来了很高的那个经济效益，使用寿命呢，直接延长了3倍以上。它的高耐磨性，应该是在咱们全球啊首屈一指，重量能够减少1/3。所以说呢，在客户使用过程当中呢，它这个免维护、低成本、高效率，这是给客户带来最直观的一个效益。另外，在我们生产过程当中啊，也认为呢，焊拿板呀，加工起来呀，和其他的钢板生产过程当中无论从切削、加工、折弯、钻孔等各个方面，没有多大的差异化。所以说呢，就是我们在使用过程中也比较得心应手。从我们的一开始的合作啊，深切的感觉到瑞钢啊给我们公司的一些这个关怀和支持。今后呢，我们也希望呢和瑞钢呢建立一个长期深入的合作和友谊关系。